我发现啊，还是很多人觉得流感只是普通感冒。再说一遍啊，流感不是普通感冒，完全不一样，而且没有区域限制。根据中国疾控中心发布的解读流感流行的4个特点与预防方式显示啊，南方省份以鼻病毒、流感病毒、副流感病毒为主，北方省份呢是以肺炎支原体、鼻病毒、腺病毒为主。那么怎么样辨别流感和普通感冒呢？我教大家一下啊，季节变化的时候打喷嚏、流鼻涕、鼻子不通气，很少出现高热，这种一般就是普通感冒，它是由鼻病毒引起的，也没什么特效药。但是咳嗽、痰多、咽痛症状比较严重的时候，也可以用中成药吉士糖浆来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。但是流感就不一样了啊，高烧啊，一下子就烧到这个39、40度了，很容易发展成肺炎，发烧也是反反复复的啊，烧了退，退了又烧，整个人就蔫了啊，没精神了，而且这个传染性特别强，家中有一个中招的，全家可能都跑不了了。而对于流感呢，千万不要瞎吃消炎药啊，48小时之内，医生会建议你服用奥司他韦。而且通常这个感染之后啊，还会伴随反复的咳嗽、咳痰，有时候这个痰呀还很难咳出来，喉咙感觉跟吞刀片一样。这个时候就可以用吉士糖浆，它里面特有的鱼腥草、金荞麦、四季青的成分，可以清热解毒、消咽痛。这些成分啊，可以共同发挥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的作用，老人小孩也能用啊。无论是流感还是急慢性支气管炎，或者是上呼吸道感染等等，只要有发热、咽干、咽痛、痰多、咳嗽、咳黄痰这些症状，就可以用它。那这个文章还提到啊，这个近期流感的流行啊，主要有下面这4个特点：第一是传播途径比较多，第二是传染性非常强，第三是无症状感染者也可以传播流感病毒。第4是流感病毒极易发生变异啊，所以预防非常重要。我们平时要注意勤洗手、多通风、戴口罩、少聚集啊，必要的时候接种流感疫苗。这样就明白了吧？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。